到波士顿机场啦。然后波士顿机场很大很漂亮，你看这免税店好有特色哦，是开放式的，不是一间一间一间的。我们现在要去坐 rental shuttle bus， 我们要去租车中心。拿到租的车子，现在开出机场就是大塞车。波士顿真的是一个很繁荣的一个城市，它的机场好漂亮哦。我们到麻省理工学院了，哇，就是这一栋建筑，好特别哦。麻萨诸塞州的麻省理工学院 MIT， 然后就是这一栋史塔特科技中心。他们就说念那个科技的都特别有钱，所以可以设计这么特别的一栋建筑物。这栋建筑物有褒有贬，有人觉得它很特别，有人觉得它其貌不扬。其实设计本来就是凭个人感觉了，很主观啊。我是觉得很特别。哇，你看它的建筑都是用不同的形状跟不同的材质的外观所堆积而成的。哇，这边也是用完全不一样的几何形状所组合起来的。听说里面的也像迷宫一样。这边一整片都是那个麻省理工学院的校区了，然后特别这边是科技馆，史塔特科技馆。哇，他们怎么全部都聚集在这里？好可爱哦！刚刚还过马路过来。有，他们过来了，过来了。这里好多候鸟停在这里，然后后面就是他们的图书馆，里面有人在念书。哇，好多哦，好多哦！要来朝圣麻省理工学院最著名的圆顶建筑了，上面就有 MIT 的，就是麻省理工学院的名字。哇，麻省理工学院呢，理工科最高的殿堂。很多带小孩来，希望望子成龙，望女成凤啊！我们早上先来看名校巡礼，我们等一下还会去哈佛，然后看完我们再去走自由之路。那就是查尔斯河了。哇，麻省理工学院有无敌海景。河岸边也是好多船啊，是可以游船。哇，我们现在在查尔斯河畔了。刚刚那就是我们经过的桥，前面就是我们刚刚开过的桥。对岸就是波士顿，这一岸是剑桥。啊，那边那个穹顶，金色的穹顶就是我们等一下要去的自由之路其中的一个建筑。我们现在要进去哈佛校园啦。哇，我们进来哈佛了耶！没有办法想象，我这一辈子竟然可以踏进哈佛校园。哈佛从小就是一个最高学府的代名词，没有想到今生竟然可以踏足进来里面。哇，整个校园就觉得好古典的感觉哦。我们等一下去看那个 John Harvard， 我已经在前面了。哇，可惜它后面的建筑物今天在整修，它围起来了。哇，前面这边就是哈佛像。哇，这里有火鸡，野生的火鸡。哇，好大只哦！哇，火鸡，美国肉最多的就是火鸡肉。这个就是美国著名的4大雕像之一，哈佛先生。然后听说他下面写的那3行字全部都是假的，就是这里不是他创建的，然后他也不是John哈佛本人，然后哈佛创办的日期也不是上面那个日期，所以这又被称为3片雕像，还蛮有趣的。哇，他前面围起来了，不让人家摸他的左脚，就摸他的左脚会变得比较聪明跟带来好运。啊，现在摸不到了。这
一栋好像是一个蛮有纪念性的建筑物，刚刚还有外国人特地请我帮他拍这一栋楼。这就是中国捐赠美国哈佛大学300年的纪念碑啊！这一栋啊叫赛维楼，它是非常有名的建筑师理查森所设计的哦。他是美国罗马式复兴的发起者，这栋建筑啊也是采用所谓的理查森罗马式的风格。他在1970年的时候，这里也被指定为国家历史地标哦。这是为了纪念在战争里面牺牲的哈佛人所建造的一个教堂。不管身处在哪一个年代，只要遇到战争，不管你学历有多高，都还是要为了战争付出代价的。你看前面这间纪念图书馆啊，它非常的有名哦。刚刚有一个游客跟我们说，这是因为啊，有一位哈佛的学生怀德纳，他为了回头抢救船舱里的书，而不幸随着铁达尼号葬身滨海。他的妈妈为了纪念爱书如命的儿子，所以捐赠了这座图书馆，还有很丰富的珍贵藏书哦。这里就是剑桥银行，然后前面是哈佛广场跟它的地铁站，这边好热闹哦。哈佛广场也是非常有历史的哦，你看，它从1630年就存在了，而且哈佛广场啊，它在1982年的时候也被列为美国国家史迹名录里面。在这里啊，可以感受到大学的青春活力，还有满满的文艺气息。我们现在进来波士顿公园。这个波士顿公园啊，它创建于大概1634年。波士顿公园是美国最老的一个城市公园，在波士顿的地位啊，就跟那个纽约的中央公园一样，非常的重要哦。那这边有一个装置艺术，它是一双紧握的手，在波士顿公园里面。然后天气忽然变暗了，感觉要下雨啦。我们现在在那个波士顿公园的游客中心，然后我们等一下去走自由之路，就是顺着这个底下的这个红砖线一直走，就可以沿路去探访各个那个自由之路的景点了。好，走了。波士顿啊，它是一个很美的城市。美国的历史就是在这边，就是在波士顿。然后历史的起点就是在自由之路这里。自由之路啊，哇，它真的对我这种路痴真的很友善。它地上都会画着这种用红砖做成的红线，只要沿着这个红线走，就可以走完自由之路。全长大概2.5迈左右。每一个景点啊，就代表着每一段的美国的历史。走完自由之路啊，就可以了解到全部的美国独立建国的各段历史都在这里。我们现在要去第一个点，就是马萨诸塞州的议会大厦，然后主要就是要看它金色的圆顶，它被誉为是太阳系的中心哦。然后它上面真的是23K 的金箔变成的，真的是贴了23K 的金箔哦。自由之路啊，它是在波士顿一个当地的记者所提出的这个想法，大概在1951年的时候提出的。然后就被当时的波士顿市长叫约翰，他采纳之后就开始规划这一个波士顿的自由之路。我们现在要往第3个景点公园街教堂啦。刚刚它就在那个 Park Street 上面。这边就是第一次发表废奴演说，跟第一次演唱国歌的地方哦，很有纪念意义。我们到谷仓墓地啦。你看这个位在市中心的谷仓墓地啊，它不简单哦，它是
有很多知名的人物在这里长眠，像是签立独立宣言的3个人啊 ，Samuel、Paul， 还有 John， 这3个人都沉睡在这边。你看这个谷仓墓地啊，有个很显眼的巨型墓碑，这个是富兰克林的家族墓园。但是富兰克林他自己本人没有葬在这边，他是葬在费城。我们到国王礼拜堂啦，自由之路上的国王礼拜堂啊，这个是波士顿的第一个英国国教堂。这是以前啊，因为清教徒跟英国国教啊，他们是死敌，为了逃避宗教的迫害，才冒险渡海到这个新大陆。因为清教徒啊，他不愿意把土地卖给非清教徒的教会所以在1686年的时候，他们盖教堂就是盖在这种公共的墓地上。你看这个国王礼拜堂的墓地，它就在国王礼拜堂的旁边，它在1630年的时候建好的。哇，这里是波士顿最古老的一座墓园，这里也长眠了很多的名人哦，包括第一个从5月花号下船的妇女。他叫玛丽·齐尔顿，还有约翰·温斯罗普，他是麻州的第1任州长。我们到班杰明·富兰克林雕像啦，你看这个富兰克林的雕像啊，是波士顿的第一个名人雕像哦。它的基座的4个面啊，都刻了富兰克林的重大事迹。你看，像是利用风筝引电啊，还有签署独立宣言啊等等的这些。这边除了富兰克林的雕像之外啊，这边也是第1座公立学校，叫波士顿拉丁学校，和波士顿的旧市政厅的旧址都在这里。这个人行道上啊，有贴瓷砖的，有贴砖的，就显示这边是拉丁学校的原址。拉丁学校啊，它成立在1635年，哇，它比哈佛大学还早1年呢，是美国的第1所公立学校哦。这边很多建国的先贤啊，大部分都在这边求学过。现在是高级餐厅如斯葵耶！哇，我们到老街角书店啦！哇，这个老街角书店是大有来头的哦。这边呢，成了当时有很多著名的作家还有诗人聚集的地方啊。它包括写《双城记》英国的作家叫查尔斯·狄更斯，还有美国著名的作家拉尔夫·爱默生都在这边聚会。它现在是一个著名的墨西哥风味的连锁快餐厅。我们到老南聚会所啦。这边要买票进去参观。这边在1773年12月16号，然后这边有一群人化妆成印第安人，把英国东印度公司3条船上的茶叶全部倒到海上。这个就是著名的波士顿茶叶事件。这个也是独立革命的导火线。这个事件最终导致了1775年的美国独立战争。我们到老州议会大厦啦，它是波士顿最古老的公共建筑哦。你看这个老州议会大厦的白色小阳台啊，这个可不简单哦。1776年独立宣言就是在这个阳台宣读的。现在这个阳台就变成了新婚夫妇照相的一个很热门的景点。我们到波士顿屠杀遗址啦，这个波士顿屠杀的地点啊，就在老州议会大厦的前面。然后这边发生地点，这边有一个用砖砌成的这个圆圈，然后周围的铜圈呢，就写着这个屠杀发生的日期，1770年3月5号。这个是因为英军为了派军队要控制一个抗议的局面，然后屠杀了5个人民，所以就在这边设立了这个纪念碑。这里就是法尼尔厅了，它是真的可以进去的。然后它也隶属于国家公园的那个其中一个地方所以难怪我们刚刚有遇到 Ranger。然后它旁边就是昆西市场了，这边也是当初那些独立宣言他们发表演说重要的地方，所以这边也称为言论自由之地。你看这个法尼尔厅上面的风向球，它装饰的是一只蚱蜢这个也是当时革命的人士啊，他的通关密语。如果你答不出来这个风向球是一只蚱蜢的话，就表示你是敌方的间谍哦。然后这只蚱蜢啊，以前还不见过，还被偷了，还登上了世界新闻的头条，这个很好玩。我们到昆西市场啦，这就是也是波士顿最著名的一个景点，里面卖很多东西。我们进来昆西市场啦，这边人好多哦，来
这边就是要吃著名的龙虾堡，还有巧达浓汤。因为这边物价还蛮贵的，所以我们应该不会选择在这里吃，就进来看一下拥挤的人潮。现在走出来外面也是有好多小商店啊，昆西市场真的是好热闹。好，我们要继续去走自由之路了，还剩最后的3个点。啊，这里有一个波士顿点的一个壁画，拍得很漂亮。啊，到了！这边就是保罗的故居了。才刚在讲怎么走那么久就到了。啊，这个要买票，大人是6块钱。那保罗·热维尔的故居，这个是建于1680年，它是波士顿市区里面最老的一个建筑，也是自由之路上唯一的一个名人的故居。保罗·热维尔啊，他是美国独立运动的英雄，在1775年4月18号啊，他在午夜的时候骑马狂奔，去通知，然后表示英军正来袭击我们的军火库了，啊，最终这个打响了独立战争的第一枪。我们到老北教堂啦，这个建于1723年哦。哇，这边的那个红砖道就是漆红漆了，如果你找不到红砖道，沿着红漆走也可以。哇，这个就是军牌，就是在所有战争里面牺牲的将士的军牌。他们一个军牌就是一个军人。刚刚一阵风吹来，这些军牌就会发出他们互相摩擦的声音，就好像在为这些逝去的将兵歌颂着他们的伟大事迹一样。哇，这个教堂它就是那时候保罗他骑着马来通风报信说英军要来了，然后这边有一个教堂的守护人，他就会在那个教堂上面挂灯警示，一盏灯就表示他们是从路上来，2盏灯就是从海上来。我们继续往下一个点是考普山墓地，它就是那个老北教堂里面那个罗伯特挂灯人的墓地。那这边也有很多，应该算我们现在讲的就是政商名流吧，跟一些艺术家。这边有埋葬了一位公主在这里，然后还有美国最古老的市民，他也1666年，他的墓地也在这里。这边 Robert Newman 在这边，在 W22，我们就不去打扰他了，他就常年在这里。那地区也没有地区。对啊，也不知道 W22在哪里。哇，再来过这个桥，就是要到对岸去看那个宪法号跟那个邦克山纪念碑了。我们等下到桥上看一下塞尔提克的主场跟那个 Converse 总部就在眼前，稍微看一下我们就回头了，因为过完桥走过去有点远，我们就不去了，太远了。其实他那边可以开车过去，如果你要全部追到的话，就还包括宪法号。就开车过去吧，那边停车场蛮大的，车子也蛮好停的。哇，大家都会跳哎，好厉害哦！韩国人真的赢了 ，K-pop 真是太厉害了，无敌！这个就是鸭妈妈带着7只小鸭的故事。鸭爸爸找到了一个好的地方，然后鸭妈妈要带他们去搬家到那边去。这个在那个公众公园里面哦，不是在波士顿公园里面啊。
常都会帮鸭宝宝跟鸭妈妈穿衣服的，今天来都没有，光溜溜的。我们现在从马萨诸塞州，我们已经跨到新罕布夏州啦。我们接下来要到缅因州啦。Welcome home。哇，我们到波特兰灯塔啦！我一直想要来的地方。我们先去它的那个博物馆看一下。我们现在要去灯塔啦！你看灯塔就在前面。今天天气很好，就只有早上下一点点雨，现在已经大太阳了。哇，可惜只开到4点，已经关门了。哇，到啦！哇，很大哎，其实近看好大。你看这里还有另外一个灯塔，在遥远的另外一边。这边有一个可以走到底下礁石的一个步道，在那边是最佳的取景地。我们现在就走下去。这个灯塔有一个最佳的拍摄角度，应该就是在这个下面。你看很多人在下面，应该就是这里。我们过去看看。我们现在下来到，这全部都是鹅卵礁石，然后就可以找到最佳取景点了，就在前面了。就是这里啦。这里就是所有明信片都会有的风景。这就是波特兰海德灯塔，它是缅因州最南端的灯塔，也是最古老的灯塔。它是美国第1任总统华盛顿所命名的灯塔哦。它已经220多年了。终于见到本人了，我们的灯塔再度追到缅因州来了。我们现在走到另外一侧，发现这一边有海湾，有个海峡湾在中间，这样拍起来更漂亮哦。可惜它这边到下面海岸的路封闭了，关起来了，不让人家下去了，只能从上面取景。啊，这个是另外一个角度的灯塔，好美哦！哇，波特兰海德灯塔果然不负它的盛名，拍起来真的好漂亮。然后从这一侧拍过去，另外海的那一端的灯塔也可以看得见哦。2个灯塔可以同时并立，